谈就医之事，究养生之物，解疾病之惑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老安谈健康，我是您的老朋友老安。俗话说得好，4月不补，1年受苦。这个4月份呢，天气渐渐的回暖，正是调理我们身体的好时节。说到呢调理身体，这个鸭肉呢是个不可多得的好食材，它能够呢补肺清燥，让你远离呢咳嗽的烦恼。而且呢它的价格比猪肉还要便宜，味道呢更是香得不得了。为什么4月得多吃鸭肉呢？老安来给您说道说道。中医认为呢，这个4月是春夏之交，天气呢一天比一天暖和，空气里的湿气也大了起来，我们的身体呢容易受到湿邪的侵扰，特别是我们的肺脏，那可是最容易受到侵扰的。这个时候呢，鸭肉就派上了用场。鸭肉呢性味甘寒，能入肺胃肾3经，有呢滋补养胃补肾的好处，还能够呢除劳热骨蒸消水肿止热痢止咳化痰。特别是咱们这些上了年纪的朋友肺燥咳嗽呢是个让人头痛的问题，吃点鸭肉呢能够很好的补肺清燥，让您呢远离咳嗽的烦恼。而且呢鸭肉还是一个营养小宝库，它里面呢富含蛋白质、B 族维生素还有维生素 E， 这些呢都是我们身体需要的好东西。吃上些鸭肉对我们的身体呢大有好处。我们呢再来说说这个鸭肉的价格。现在呢市场上的鸭肉价格呢是比猪肉还要亲民，想想看，花上比猪肉还少的价钱就能够买到这么养生的食材，真是呢物超所值。而且呢鸭肉的做法呢也是多种多样，可以呢炖汤可以红烧，还可以呢烤着吃，每种做法呢都能够让您吃得津津有味。虽然呢鸭肉的好处多多，但是我们呢在食用的时候呢也得注意适量，毕竟呢每个人的身体状况都不一样，过量的食用任何的食物呢都可能对我们的身体呢造成负担。特别是呢咱们中老年朋友更得注意饮食的均衡和适量。